像不像样子？像样，很像样。像样就可以。当然。OK， 您介绍一下自己吧。我姓陈，中文的是陈曦，康熙的熙，这个英文是 Frank。71年来美国之后，我们希望能够在这个附近买房子，那个白人不卖给我们。盖这个房子的时候是我在65岁，因为我觉得我整个的 life 整个的时间都没有了。您今年是82、86岁，哇，86，哇，很硬朗，看着，啊，很漂亮的房子。这种房子呢是我自己设计的，我用TurboCAD、AutoCAD 和 Chief Architect 这3个起初我一个都不会，先从 TurboCAD 开始的。65岁学这些软件吗？学软件，自学。这些都是乱七八糟，没有什么，就是decoration， 装饰品。OK， 这边有几幅画呢，这个是丁绍光给我的，这个画，这个丁绍光他自己签字，这个丁绍光签字。我很喜欢丁绍光的画。这是许悲鸿的画。这是真迹吗？我不知道是，反正在我这很久了。哇 ，40 years ago， 这是在美国人，在美国买的。因为我去逛 Swan， 逛这个 Yard Sale， 他放出来，它不贵，但是200-300块钱。当时200-300。但是200-300块钱。哦，有可能是真迹。但是我不知道这个东西，如果是真的，那可不得了。那不得了。这是我的小狗，拴上带子它就不太叫。因为我设计这个屋子的时候，我喜欢一个 high ceiling， 比较高一点的一个这个天花板。因为我们的遭遇不太一样。你像我这个小女儿，这是我的小女儿，到现在就是还是抽风。还是有癫痫，但看着很健康啊。很健康。这是我大女儿，她是UC Riverside， 生物系毕业。我是原来飞机的。哦，这是您的。这是我年轻的时候在空军官校。很帅呀！在空军官校的时候。哇！这是我太太的小的办公室，我楼上有一个大一点的。我自己的一个办公室，下次来的时候，我们做一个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这个 AI 方面的一个节目。那个是里面以后的情形，如果年轻人如果不这么往前追的话，到几年之后有问题了。对，有大的问题。您真时尚，86岁还研究 AI 呢？哎呀，完全是业余爱好。业余喜欢。我第一个盖房子在这条街上，我一盖了之后，其他都跟着盖。我这个房子从盖房子是54万开始，那个时候是价钱，盖完了之后就变成125万。现在呢？现在大概200多万了。哇，这个是车房，这是我的，就是你刚刚去看那个洗衣服房，这个是我们的楼下，这是。顺便楼上也有，这东西是您自己画的？我自己画的，用那个电脑软件。电脑软件画的。哇！您现在在翻看这些图纸，会不会很有成就感？因为前面还有太多东西，跟没关系，就对我来说是好玩的事情，真是好玩。它成了，它难，但是达到那个目的。对，这很难，但是我觉得这个东西难是。因为我从小就喜欢乱搞，我在南京的时候，8岁、9岁的时候开始开那个大车，开中级部。哦，当时还是解放之前。解放之前，因为我父亲他在空军，我父亲也在第2次世界大战的时候在美国，训练这个中国的空军回去打仗去。他一期里，他那期里是有40多个朋友，只剩8个啊，都打掉了。
你说是共产党，说是那时候都是他们做的，我们这些稍微老一点的人都知道。您说是抗日的功劳是吗？不是他们，是这个国民党不要损失多大，共产党很厉害，毛泽东很聪明。对。哎，我现在看到一个也不知道是不是真实的，说整个共军啊，在抗日过程中才杀敌可能几百人，对，总共，但是绝大部分几十万人是国军杀的。日本人提出日本人的一个统计，但是国民党的军队死了几十万人，但是也杀了日本人几十万。对的，日本人这个国家，日本人这个民族呢是什么民族？他喜欢英雄，他不喜欢这偷鸡摸狗的这些人，打游击战的。他最讨厌打游击战的，因为他不是正规的，他认为那是不是正规的打仗，是占便宜的方式。你想想来，这都是他吃的东西。来，老是说这个商人是不好，所以我们那小孩子的洗脑，对，就说商人是奸商。后来我发现没有钱你办不了事情。高中2年级的时候，我在这里要特别的谢谢有一个姓王的一个刚刚认识这个高中的同学，在那种年龄，向他借2000块钱台币，2个礼拜还他，没有人相信的，因为那时候是50块美金，40块台币1块美金，所以呢，他说，我说你要不要利息？他不要利息，我说那你先借我2个礼拜还给你，我做生意，我买煤炭，就是那个抠。那个大的黑煤，卖到什么家里去呢？卖到那时候美国在越战打仗的军人的眷属家里，烧壁炉，烧煤气，烧这个热水炉。那时候我只会一句英文$1 1 basket， 就是1块钱1篓。你知道我买5吨煤，我买5吨煤是50块美金，我5吨煤可以把它装成162篓，就卖162，50美金进来，162美金出去。所以你2周之内就卖了。我每个月要两次到金花石，台湾的金花石出煤的地方去拉一大车煤放到我家门口，家前面院子里。每下完高中上完课回家，第一件事情是送煤。哇，您这做了多长时间就卖煤这个生意？做到我没考取大学。那也赚了不少钱。对，养了全家。您高中的时候养全家？几乎是这样子。哇，太厉害了！为什么呢？因为他弟弟妹，我所有弟弟妹全大学毕业。您后来来美国有在上学吗？没有。就一直在。也是为了这个家。你23口人，你把他们带来1年半，你怎么生存下去？您从台湾把这些23个亲人全都移民到美国？1年半。哇！我来后1年半，他们全来了，我自己还没站稳呢，所以整个的前面的10年，和我太太，我们的努力完全给我的家。OK， 观众朋友们，我现在强烈建议你们可以准备一杯茶或者是一杯咖啡，好好来听陈先生分享他的人生故事。出生在杭州。是卢沟桥事变以后1个月03天，也就是1937年8月10号。我是生在杭州剑桥空军基地的杭州市里面的一个慈勤英国医院里面。
父亲呢在打仗，在医院里住了2个月。日本开始炸杭州市区。那时候据母亲的解释，人呢，杭州有很多的白的仙鹤，都炸死在树上。所以那个时候，我的母亲抱着我，带着尿布，其他什么都没有，走路逃到汉口。哇，很远啊！走路，坐江轮一段，走路一段，逃到汉口。日本的飞机不能达到汉口，那个时候。您当时家里不是在国民党工作吗？就没有特殊的渠道可以比较简单的过去吗？没有，所以在那一段时间，大家都是非常辛苦的。那您和你母亲逃难的这个时期啊，您父亲在哪里？我父亲在印度。在印度干什么？训练中国空军，因为那时候杭州已经没办法训练了，所以他们部队慢慢的迁到，首先是他们先迁到昆明，所以昆明是中国空军最后一站训练基地。1941年，我那时候4岁，然后我们再回宜宾，找到一个山里面的一个小飞机场，在宜宾，四川宜宾，它的那个地方叫鹅蛋山，有个小飞机场，来训练空军的这个飞行员。后来日本人开始炸宜宾，发现这个机场之后，他们这一批学生就一共是5期学生，13期、14期、15期、16、17期，这5期学生一起到美国阿尔州纳和 Texas 训练，他们接受新的飞机，P51、P38、B24、B25这一类的飞机回国打仗。所以整个是在国民党的这个是为了保这个国家来做的。所以谈起这件事情来，我对我父亲呢那一段时间是非常这个感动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不要家，我们住在宜宾大概2年多。父亲到了美国是1942年，直到他1945年抗战胜利才能回到中国。我是记得我在汉口铁路就是火车站吗？火车站接他。我问我父亲一句话，我说为什么日本人杀了这么多的中国人，他们会坐着这种车子送他们回去？我父亲说战争已经完了，大家都和平相处。那时候我很小，我去接我父亲的时候，我太高兴了，因为父亲从美国回来，所以我非常高兴的带着我小弟弟、二弟和小妹妹站在火车站等爸爸。那你有没有记得一些战争的场景？战争的场景就是我们到了宜宾之后，日本人发现了宜宾机场之后，我有一天，我父亲的学生带我们去吃包子，日本的飞机从我们的旁边过去，是用机关枪打我们。哇！我学生把我推到阴沟里去，都没被打掉。就是他在上面笑，我们可以看到人很低啊，飞得很低，而且用机关枪打我们。宜宾不能够在训练之后，他们第一批先到印度之后在仰光训练，回来
要准备到美国去之前，他带了一些东西回来给我们。因为我们都没有衣服穿，所以他带了鞋子啊、衣服给我们我们那时候还小，大概4岁这样、5岁这样。我们很高兴，但是他一走，没有2天，我们被土匪抢得光光的。当地的土匪吗？当地土匪，差点杀了我们。那你们都是军人的家属，他敢抢？对的，那个时候的航空站长，据我所了解，航空站长和当地的一个姓黄的土匪有联络。结果我的母亲找了一个给那个站长，你给我一个小兵，我去找那个土匪。我母亲从早上6点钟走路，坐小江船，就人家的划船，对对，找到山里头。找到了吗？找到了，把东西要回来了，要了两袋的旧衣服回来，给我们小孩子穿呢。我你母亲真厉害。我母亲很厉害，她不怕吗？她不怕，我真危险，好东西都留下，就一个。但是他们抢的时候，我母亲的金子都放在鞋子的箱子里面，也有鞋油，也有金子，也有我们玩的那个弹珠。那有一个土匪拿起这个箱子之后，一摇，我们2个小孩子都哭起来。你不要拿我的弹珠，里面都是我们弹，他就丢了。结果母亲一看情形还不错，就把他一推到床底下，说你要什么东西都可以拿。结果那金子没拿走。我父亲从美国寄钱来，就是他就买点金子啊。对，在战争的时期，好像黄金比较保值。对，他就买金子。是我的三舅，他是吴佩孚的军需，他是吴佩孚的军需。哇！所以吴佩孚打散的时候，粮饷在他那边，他没办法处理，他把很多金子银子都放他的茅坑里了。在北京讲茅坑就是大便的地方，他又没钱就去挖一个洗卖掉。他是抗战这8年，他就这么活下来了。他现在在成都，他的后代都在成都。他是成都买了很大的一块地。在那个年代，国民党里面这个飞行员也是非常珍贵的吧？对。那你父亲是培养飞行员的？我父亲是开始打仗，差点没打到，就他的右腿的下面中了一个子弹，但是没打到他，就回来。后来呢？为什么呢？后来据研究的结果，也许是对，也许不对。那个是对有孩子的，有男孩子的空军，他们不会让他们再作战。算是一种优待。他是要让他培养这个孩子。对，有这种说法。我的小时候，猪油、盐巴、稀饭，每天。就像现在小孩子吃麦当劳一样，我现在觉得猪油盐巴稀饭非常好吃，因为很习惯那个。但是我们有时候看那个电影、电视里面，就是说这个国民党内部很腐败呀。像你们这个物资不应该很丰富吗？腐败。有一件事情我可以给你讲。我父亲的一起飞行的，不知道是哪一期的。有一次一架飞机落到一个运输机落到宜宾，我很恨这个人。他是那时候的总司令。这个小空军帮他运金子，从新疆运到宜宾，被发现了。他自己私藏搜刮的，就把这个小空军关起来。这都是我父亲告诉我。结果他们
这个总司令就去拜访这个，他说没问题，今天下午就出去，一出去就枪毙了。就是因为发现了他的这个事情。您父亲跟你讲的？我父亲跟我讲。那这人也太冤了呀！这是太冤，这就是腐败，这就是趁国家之乱发国难财的一批军官。我父亲回中国的时候，美国让我父亲带回去20大箱金条，就带给国民党政府，带给国民党的空军用。我父亲到了南京，全交给周至柔，周总司令。如果当时拿几根，会有什么情况？他不做这事情。一般的人想，你可以拿也不知道，因为那是美国人，因为刚刚抗战胜利之后，知道中国的空军需要这么多钱，美国这么一大批黄金给你，国民党腐败，用人不当，蒋介石头昏脑胀，真的可以这么讲。他的秘书就是共产党，安插在他身边的。来，徐蚌会战，我是那时候在南京，每天我到城墙上看南京有2个飞机场，一个是明故宫，另外一个是大教场。大教场是军用机场，当时是 B-24、P-38和 B-25这一类的飞机，也有战斗机，也有很多的 PT 小的双翅膀教练机，几百架停在这里。最主要的一个坦克旅，最厉害的，被这些秘书先通知共产党是完全剿灭掉，把国民党打败了。就是这个秘书，当蒋介石知道拉出去枪毙有什么用？没用了。这些都是公开的历史，是吧？这是很正确的，这是很正确的。这就是他用人不当，他用的人都是喜欢说他好的人。你知道，跟这中国人都是这样，像习近平也是一样。对，像那毛泽东也是一样。你说好，你捧着我，我就用你。您还记得当时国共内战的时候哈，您当时有一些记事懂事吗？就为什么中国人要在一起打起来？或者您父亲回家有没有跟你分享？他没有，他只是说现在要打仗了。什么打仗？共产党。我说什么是共产党？我不知道，我那时候年纪10岁，根本不知道是谁。我到了重庆，我们住在重庆一段时间。重庆江边放火的是共产党，这救火的是穿着共产党、穿着国军制服的兵，向火上浇汽油。这是那个时候我所知道，是真是假我不知道，但是我听很多人这么讲。他为什么这么做呢？让火烧得更厉害，就说国民党不好，国民党放的火，因为他们穿的军衣，国民党的军衣，他们很厉害，真的，他让老百姓糊里糊涂的，包括现在也是，现在也是一样，对对，那时候他就用这个方法，重庆江边大火，完全是这个情形，我没亲眼看到，但是那个老百姓都这么讲。那个时候，我也在台湾的时候有一个老孟，这是我到台湾之后，这也是可以谈到我这小时候在南京的情形。老孟是守南京的最后一批陆军，他是个山东一个大汉，他帮我送煤，我们聊得很多历史方面的事情。他在南京守南京光华门城墙的时候，打的老百姓全是老百姓，不是新四军。
因为共产党很厉害，你前面这些人都不是我主要的军队。你普通的人背着炸药，我不管你，你给我炸死都是一部分是国民党投降的军队，一部分是这个老百姓，不是他的精锐，不是，就先当炮灰。他机关枪都打红了之后，他不得不跑。但是我不能再打了，他跑了。我说你讲真的，这真的。他说太惨了。攻台湾、攻南京城的时候，共产党攻南京城最后一批，我父亲是最后一架飞机离开，炮弹已经到了明故宫机场，打到明故宫机场，已经落炮弹了，他离开了。为什么中国人打中国人会打得这么眼红呢？权力，中国的问题在哪里？中国的问题是，谁都要当皇帝，谁都要当老板，谁都不听谁的话，没有什么人接纳人家的意见，没有人愿意说我愿意做一个事业来把这个你所赚的给老百姓，让他们高高兴兴的生活在一起。他不是这样子，他们是以事业的名义来去谋取权利。这就叫做所谓的黑帮作业。一批权力的人和另一批权力的人。好了，我在台北的时候有竹林帮，四海帮。2个帮都要我去做，我一个帮都不参加，让你去参加他们帮派。你好，我是中立的，我走在中间，谁也没有人理我，我也不犯你，你也不犯我，这是我的从小的态度。所以我没有经过这些什么打打闹闹的事情。我第一次坐飞机是坐蒋中正的飞机，跟他同一部飞机，好漂亮，里面，是一个 C-47，它是一个改装的一个。当时有见到他吗？我没见到是蒋中正，我只跟着这个正驾驶我认识，是我爸爸同学，所以坐这架飞机直飞到重庆，但他一到重庆把我们忘了，让我们在飞机翅膀下等。大概等了7个钟头，他想起来，派了个小吉普接我们去。那一天到了重庆新生社，吃了我这一辈子最好吃的东西。是什么？雪里红炒肉丝，清炒虾仁，还有一个什么扣肉之类的，我从来没吃过那种，因为在那个山里8年没吃过这么好吃的东西。我们再聊一点去台湾前夕的事情啊。你看国共打了之后，就是这个国军即将战败要走之前，走之前3个月的时候，您当时多大？我当时10岁，应该差不多记很多东西了吧？哎，很多了。我是1947年11月28号到台北，共产党占领南京1个半月之前，父亲派了一架飞机。我整个的我父亲的同学们的家眷坐这架飞机离开南京，飞到台湾。那时候飞到台湾非常危险，对台湾的山高气候都不了解，创山的很多。还有创山的很多飞机，所以有的时候真是很危险的。结果到了那时候就是最后的几架飞机飞到台湾，也是我父亲的建议，大家到台湾比较安全一点。但是他们想，这共产党不是东西，没多久就会反攻回来。都好反，所以那一段时间一天到晚唱反攻大陆，根本不可能，因为这条海你也打不过来，我也打不过去。
哪那么简单？你就像现在共产党要这么像习近平那个蒙着脑子来干事情的话，我告诉你，不知道要死多少中国人，他不在乎中国人。我父亲就给我父亲的好朋友北京联络，最后一架飞机的姓吴的叫吴伯伯，请他到我的老家，我的奶奶问他要不要出来，奶奶不出来，我们就分开了。分开之后，他们在国内的结局是什么样的？他们在国内的结局，我80年回中国大陆的时候，我因为四叔给我的关系比较好，他比我大3岁，像我一个大哥哥一样，我们在一起玩，所以我说我第一次见面，我说我以为你死了，他说我没死，我说你做什么事？他说我做广播，他每天向台湾广播，叫他的，你看啊，我爸爸空军，我2叔陆军，我3叔海军，台湾，海陆空，他每天广播，希望这3个哥哥回中国大陆为国家效力。他没杀了他，那就是他在经历文革这样的事情没有受到迫害吗？他文革，我说你怎么没有死？也是没有死。他说我们有14个朋友，每个人有棍子，你打我，我们就小帮派成立了。他是一个帮派，你没人敢欺负他们，所以他们活下来了。哇！他说那时候打得乱七八糟，都很多人被打死了。文革的时候，毛泽东很厉害的，毛泽东，变态的厉害，念书念得广，学坏，你知道，自己坏没关系，他让别人跟他一起倒霉。对，而且呢，他的私生活并不是那么理想的，不是说他是个圣人，我很看不起这种人。